小白买家具。如果不想真人赛车，你可以线上直接找梁师傅免费学习，从底料、到品牌、到店、底线、防水的一些大产品，就能提供专业建议给您。不管你是要买沙发、大门、琉璃台、厨房、马桶、衣服，不管是新潮品牌、国产品牌、跟门大品牌、家庭淘宝货，还是想要直接找安工厂定制，这是更材质的使用方式、实用性，还是要询问如何进行保养维修，品牌是否有保护添加。家具小白免费线上咨询，也能协助进口国产甚至工厂购买。私信粉专或 Line 找杨师傅。